现在来试一下 FYWT-10 做的一个定制的一个时空口琴，它用的壳子是这个样子的，侧面都是不开放的，然后后面做挖音很给力，而且音色很特别。手挖音特别给力，音量也比较大。然后我们现在随便吹一段，来个 box shuffle。